大家好，欢迎收听安播足球快讯。在周五的晚上，中超有一场焦点战进行，上海海港将主迎北京国安。上海海港近况出色，联赛斩获11连胜，反观北京国安近况不稳，近七轮仅3胜。考虑到上海海港有手握主场之利，看好他们能够全取3分。上海海港目前录得15胜3和的不败战绩，近期还豪取联赛11连胜，即48分，强势领跑积分榜。昆场得失球比为3:0.89，进攻方面尽显统治力。考虑到排名次席的同城对手上海申花仅落后几队2分，其榜首位置并不稳固，同时北京国安需要冲击亚冠联的资格，斗志不容轻视。因此对上海海港然而，金仗将会是一场硬仗。好在球队阵容深厚，堡垒奥斯卡同埋马迪亚斯华加斯等主力预计将会携手登场。他们在面对未必会收缩死守的北京国安，有望延续进攻方面的出色发挥。有利的是，上海海港今季主场保持不败之余，胜率还高达 87.5%，其主场昆场入球数还提升至3.13个，睇好高举进攻其次的上海海港今仗能够全取3分。阵容方面，后卫王振奥伤缺，北京国安目前落后上海海港多达14分，18轮过后取得10胜4和4负的战绩。不利的是，今仗作客上海海港，他们将有3名主力无法出战，分别是李磊伤缺、赖比干莫合马提身体原因，同埋 M 泰奥利停赛。咁对上轮输波终止主场连胜，士气遭受一定的打击的他们来讲，无疑雪上加霜。毕竟金像球队只剩下1名外援中卫尼加迪组坐阵，他既要提防母女的从后插上，以及马迪亚斯华加斯的突破和内切，又要盯防对方的高点，实在难以完美兼顾。北京国安是否会采取更为稳妥的防守反击策略，将希望寄托在艾利奥身上。无论怎样都好，从人员状态以及完整性，北京国安都不如上海海港，加上主队近期状态实在火热，北京国安金仗还是不值得睇好。多谢收听，记得 like 同 share 我哋嘅片啦。中意呢条片嘅话咧，就记得俾 like 同埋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再 share 埋俾你啲朋友仔睇。咁我哋下条片再见，拜拜。